我们现在这个电机我们看一下拉门拉起呢，我们这里是不是有两个螺丝，这是两个螺粉，这边右边这一个螺丝我们是往把那个电机啊拉紧来的，拉紧来了它拉得越紧，这个小皮带啊它就会拉紧来，我们顺时针往里面拧，拧的时候呢它就会往下面走，这个电池它就会拉起来了，这个越拉越紧。我们拉的时候呢，拉到那了，用手呢去搬一下这个小皮带，这个小皮带大概要用到一点力才能搬到45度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小皮带就差不多紧了。紧了以后呢，我们这个螺丝我们就已经拉好了。这左边这个螺丝它是起着固定作用，我们是往里面顶的。顶的时候呢，我们把那个你这拉的时候，你这个缝隙，我们这个电机的缝隙跟这个排带的缝隙，这边宽一点，这边窄一点，我们把这个螺丝把这个电机往那边顶一点，把它顶平了，顶的平行，跟那个排带平行，把它排带平行，这个宽度跟这边的宽度是一样的就可以了，这个小皮带就紧了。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我们叫你检查一下，检查在这个什么呢？检查在这个小皮带哈，它是不是脱下来了呢？我们先把这个松掉，它一般是在那个电机松掉的情况下，它才会或者是那个小皮带破损的时候，这个小皮带它是不是这样脱下来了？这个小皮带脱落了以后，它的电机的不会转，这个跑道也不会转，所以说我们先选择这个小皮带要是脱下来的话，我们先把这个小皮带放在那个电机上面，再卡在那个滚筒上面，用手一推它就放出来。我们把这个卡在卡槽里面，这个小皮带在一条直线上面，一条直线上面以后呢，我们这个小皮带脱落以后，我们把小皮带放上去以后，我们再把这个电机再拉紧来，还是右边这个螺丝把它拉紧，拉紧了以后呢，这左边的螺丝把这个顶平了，把这个电机顶平了就可以了。这样顶平的这个缝隙一样平的就够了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把马达盖打起来，把马达盖打起来就可以了。